今天有时间把我这个帐篷给修一下。我昨天买了一瓶 AB 胶，我还买了2个高压锅的气锤，这就叫有备无患。我很多东西都是慢慢买起来备起来，到时候都用上的。啊，看着是一瓶胶水，这挤了一半都挤不出来。啊，还挤不出来，出来了。啊，这就没了。看着瓶子不行。把这个帘子给缝一缝，这2天它又给吹开了。那个帐篷被我粘起来以后收起来了，至于结不结实，就看它的命运。如果说它的命运好的话，它就粘好了。红烧牛肉面，今天中午我就不做饭了，昨天晚上也没有做。就在饭店里面吃一点。味道还不错。给老板说好了，打点水。这边有一个农贸市场，我决定买上3天的蔬菜。我到改泽县大概有400多公里，3天的蔬菜应该是可以够的。衣服都是卖衣服的，不是农贸市场吗？那不是农贸市场吗？怎么都是卖衣服的？这就很挠头。哎，可算找了一个菜店。这个炒肉好吃，再来几个线椒。再来一个菜花。再买上几个鸡蛋。在西藏这边，他们特别喜欢喝茶，很多的茶店，喝的是那个八宝茶。因为在这边他们都是以肉类为主，太油腻了，可能是就喜欢喝茶。我不光买了蔬菜，我还买了6个馒头。哎，这就准备出发了。糖。它每次换挡的时候，它就吱吱的响。我把这个给打开，打开以后呢，把这个稍微往上提一提，这里面把这个丝给松了，往上改一改，这样踩离合的话就比较好一点。今天这个风也太大了，天气是不错，蓝天白云。像这种情况，无人机应该是飞不起来的。离开了尼玛县以后，又开始了我的无人区之旅，满满的风和自由。蓝天白云，牦牛，我又看到了牦牛，这边的牦牛在休息，这几只在吃草。好漂亮！这一次我告别故乡，踏上我的流浪，无知和久违的理想，像期待在前方。慢
马的花种成梦想，我不会再度彷徨。如今我背负了信仰，渐渐远离了家乡。童年的梦境可笑的，就像是乌云隐藏的，外面的世界漆黑着，而我依然是一个苟活着。说着说着，心痛突然变成绿色，想整个我的我也会变得退缩。我曾把我反省，我才坚定地活着。接下来的故事，慢慢仔细听我说。童年的梦境可笑的，就像是乌云隐藏的，外面的世界漆黑着，而我依然是一个苟活着。这边有几匹马，它还穿着衣服。这附近肯定是有牧民。远处的那个是牦牛。哇，这里的风景，我的车停在这里，一点都不碍事，一个车也没有，一个人也没有。我现在的位置在国道317，2563公里处。今天刮了一天的大风，也没有飞无人机，也没有见到几个人，也没有见到车，这就很挠头。啊，这个风景，走了40多公里没有信号。哎，我说找个地方上传视频的，结果都找不到。看这环境，一个人都没有，就我自己，手机也没有信号。今天晚上这个露营地肯定不好找，已经走了30-40公里都没有信号，别说上传视频了，我睡觉的地方我都找不到。我终于找到了一个有信号的地方，看你们是怎么远，就是信号基站。哎，唯一不好的就是这里风有点大，我决定今天晚上在这里露营。中国邮政，在无人区的地方竟然有中国邮政！哎呦，中国的大邮政！哎呀，我要赶紧找个露营地，看看哪里找个平的地方，赶紧做点吃的。现在是6点半了，都将近，再不做就天黑了。今天晚上就在这里露营了。我走了40多公里，只有这里有信号，我不敢再往前走了。现在已经6点多，这里的环境，这不吓人吗？这不是，这什么头呀？在这无人区里面，不可能的这。真的是，吓人也不走了。今天这个风特别大，如果说我把手机放远的话，肯定听不到我说话。我把我好久不用的麦克风给拿出来，我一直都有，只是我比较懒，我不用。我想了想，也就面条比较省事儿，而且我还愿意喝面条，所以说，哎，今天晚上就面条了。先烧点热水，现在不管做什么都需要热水的。
旅游跟旅行是有区别的。你像我这旅行，哪里风景好我就待一会儿，或者在这里住一天，每天都有不同的露营地，节奏就很慢。像旅游的话，它就比较赶时间。哎，自我感觉还是漫游节奏比较好一点。像这么大的风，搭帐篷也是不可以的。万一再把我的帐篷吹跑了，我就没得用了。今天晚上用这个娃娃菜下面条，现在冻得我说话都说不利索了。真的是。切点葱，好了，少放点油，这个面条就特别好做。放点十三香炸一炸，哎，毒了。放点味极鲜，太阳马上就要下山了。今天用的不是肥牛，是羊肉卷儿，羊肉。太冷了，一刮风它就冷，不刮风它还能强一点。今天用这个大碗吃饭。今天找露营地的时间也刚刚好，我刚把饭做完，天也马上要黑了，我要上车吃饭。还是车里边比较暖和，我这是有车，如果说搭帐篷的话，那就更挠头了。
现在冻得我说话都说不好了。就刚才有一个非常挠头的事，我拿苹果手机我拍视频，结果那个风太大，它把那个三脚架给吹倒了，屏幕朝下，应该是刚好膜碎了，还不知道是屏幕碎了。这就很挠头。羊肉，真的最烦的就是刮风了。一个就是我的帘子一直开，一直吹着那个车来回晃；第二个就是没办法飞无人机。再有就是，即使手机它也拍不了。放三脚架，装上手机，它三脚架就给吹倒了。所以说最烦的就是刮风。羊肉好吃啊。从那曲出发以后，经过这几天的赶路呢，我就总结几个问题。第一个就是关于这边的路况怎么样？路况整体来说还是相当不错的，它比318呀要强很多。第二个原因就是这边的无人区问题，这边还是经常可以看到牧民的小房子的，它不是那种纯无人区。你像旁边虽然就是羌塘无人区，但是说这边牧民比较多。再一个问题就是这边的温度、气温，在我感觉没有说是遇到特别冷的那种情况。晚上的温度大概就是零下10几度，白天的温度零上10几度，它就这样一个区间温度。第三个问题就是这边的风景怎么样？这边风景给我的印象就是挺好的，但是它如果跟真正的阿里比起来，它还是有点不足。接下来到了阿里以后，我也会飞无人机，看一下阿里的风景是怎么样子的。再一个就是油的问题，我就前天缺过一次油，其他时候基本上是可以加上油的。最后一个问题就是乡镇或者县城，有多远有一个县城乡镇的，这个大概有110公里，它就会有一个乡镇或者县城。整体来说，这个317的条件要比219的条件要好很多。到了阿里才是真正受罪的时候。不过这也是开心的，因为是我自己选的路嘛。好了，朋友们，今天视频呢就到这里了。我喝点水，我也早点休息了。